家住鄄城县大王庄的王启是十里八村出了名能干的木匠，每年春节过后，王启都要离开家出门去外地打工。不过今年却不同，春节已经过去了几个月，王启却一直待在家里，迟迟没有动身的意思。今年就因为有个小孩出不去了，在家你弄挺干个啥。王启家突然多了一个小男孩，这也是村民们最近议论纷纷的事情。说到这个孩子的来历，还要从去年冬天王启的妻子马华回娘家走亲戚讲起。吃饭了，他说有个小男孩，靠着佛门的四个小老头，都是他开个在地上开个小卖铺，就说有个小男孩，看有药来了。据弟媳妇说，张罗这事儿的是村上几个专门说媒的老头，因为经常去他的小卖部，算是熟人。他说就是出去两个小孩在一起打工，到月了他回来快馋了，该馋了回家来了，家里两面都不愿意，他这个一说了，他说给他找个给小孩找个家，给那个啥。原本只是闲聊的一句话，可是当马华回家之后跟王启说起这件事，王启却一下子动了心。我给俺老婆说了，我说咱要不行啊，我说咱要，我没有儿子，我两个姑娘，我老婆没有生育能力了，农村都行这个都得行，要个小男孩。没有儿子一直是王启多年来的遗憾，如今听说有个男孩要找个好人家收养，王启觉得这是上天给他圆梦的机会。我们这个地方没有男孩就不行，那有人说，有人外边都说呀，谁家没有儿，有人都说上怀这个说话，这个弄出来的差不多都有儿，不管神什么法他都要个儿，你没有这头咱赶紧了，没想着也要。随后王启通过亲戚找到牵线的中间人，提出抱养这个男孩，很快他们得到了回复，孩子可以交给他们收养，但是必须要给付对方6万块钱才行。我不想出那些钱嘛，隔了几天就那差不多5万5也不愿意出那么多钱啊。那不有四个说媒的小老头啊，点的还是给当年来说了说，给他五万块钱之后了，他说还没我嘞，他又给我要了1000，我又给他1000。孩子不能白抱，得给亲生父母一点补偿，这在王启看来也是合情合理。但是对方开口要这么多钱，王启觉得还是有些意外，这孩子会不会是被拐来卖的呢？王启有些怀疑，但是那个中间人的一番话让他彻底打消了顾虑。他给我保证过，写的是从他那边出了事把钱退给我。为了让王启放心，这位中间人还给王启看了自己的身份证，并为王启写过一份保证书。跟你说背水一同啊，你给我签个合同也得。如果有什么啥差错了，那你钱退给我，我不要也行。俺俩签了保证书了。2012年10月的一天，王启从那个中间人手里抱回了这个婴儿。虽然刚抱回来时孩子因为脑肿住了十几天医院，为此又多花了6000-7000元，但王启夫妇都觉得和这个孩子给家里带来的欢乐和希望相比，这一切都不算什么。农村那个每个小男孩不行，就因为这有个小男孩干着有劲儿啊，感觉再累一抱也不感觉累了。因为有了这个孩子，王启决定今后不再去外地打工。在他看来，照顾好自己的孩子是作为父母最重要的事情。可以，他离了我可以都不行，晚上都哭，晚上很闹得很狠，离了我就不行。我老婆哄不下，我都能哄下了，离了我就不行，这个小孩。呵护孩子可以说是做父母的坚持和本能，在这样的本能反应下，如果任凭孩子哭闹，做父母的都不管不顾的话，这是不是让人觉得有点不可思议？2013年3月1号的凌晨，
一对女乘客就因此引起了河南商丘一个出租车司机的怀疑。他们带了一个刚出生不久的婴儿，这个婴儿在车上不停地哭闹，可是两个女人却表现得无动于衷，好像没听见一样。司机感觉这两个人一定有问题，聚焦一线，直击现场。一个来历不明的出生婴儿，两个一言不发的异乡女子，谁在焦急等待他们到来？不是自己的孩子。说媒大会上浑水摸鱼，明里保媒，暗中人口交易。这世上什么最好？就是情最好。说谎的媒人正在播出。两名女子，南方口音，带着一个刚出生不久的婴儿，乘坐大巴车长途旅行，又在深夜急匆匆地赶火车，而且对哭闹的孩子置之不理，种种迹象都让司机觉得这两名女子有问题。为什么可以？上车的时候就把小孩放在后座上，小孩一直在那哇哇的哭，是吧？他也作为正常母亲的话会抱着孩子，他们两个就没有反应，很无动于衷一样，产生了怀疑。为了给警方行动赢得时间，司机在离商丘南站一公里的地方让那两名女子下了车，随后拨打了报警电话。有个事儿跟你说一下，在南站有两个女的抱个小孩儿，我怀疑他们是人贩子。可能一般人也就是听之任之了啊，收钱就走人了啊，下车。可是这个地哥没有，他就觉得应该尽这份心。3月1日凌晨4点，商丘南站派出所的民警在火车站的候车室里找到了司机所说的那两名女子。问这个小孩来历，就说这个是王小波亲生的孩子，他王小波就是孩子的母亲。所以说当时我们也举棋不定，你到底是不是不好，也不好判断。在对他们的行李检查时，有几件物品引起了民警特别的注意。当时他们两张车票，而且两张当天不同交通工具的车票，一个是火车的车票，另外一个是长途汽车的票。你一个人不可能乘坐两种交通工具到达一个目的地。从身上的这个随身物品呢，我们就发现了两张这个出生证明，名字也不一样，而且那个印章呢也有问题。一个孩子带着两张出生证明，虽然不符合常理，但不管民警怎么盘问，王小波始终一口咬定自己就是孩子的母亲。一言不发，问到了这个小孩到底怎么来了，这小孩我生了，再问别人那就不吭气儿，就是不再说话。我们说是不是自己生的？现在科学这么发达，是吧？我们取血样，这一比对不就出来了吗？当时这个王小波就一直不愿意让取他的这个血样。随后，民警带着王小波到当地的医院进行了体检，医生证明王小波近期根本没有生过孩子。而他随身携带的两张出生证明全都是伪造的。既然这个有两张假的出生证，而且不是自己的孩子，这是自己亲生的，这暴露给我们一个信息，这个孩子来伪证，而且他们目的不纯。面对警方的证据，王小波再次改口说孩子是自己在医院门口捡的，但是为什么要带着这个捡来的孩子千里迢迢跑去菏泽？王小波却再也无法自圆其说。小表妹说叫跟他一起过来的，然后当时也没想那么多，也不知道是什么，就是说这个事情的严重的后果那些都没有想过，也没有考虑那么多，然后就跟表妹一起过来了。
王小波说，几天前表妹邢飞燕找到自己，让她帮忙带几天孩子，事后会给她1000元作为报酬。至于到哪去，把孩子交给谁，她一概不知道。他说你帮我带个孩子1-2天，他说帮换换尿片，喂喂奶粉，然后别的他也没有说。然后我他说问我会不会可不可以，我说可以。到哪里这些他也没有说清楚，也没有告诉我。问他说要干嘛去哦，他说你不要多问，问那么多也没用，如果有人问的话你就说孩子是你的。虽然王小波表示不知道此行的目的，他的表妹邢飞燕对此更是三缄其口，但是民警还是从他们的手机信息中看出了蛛丝马迹。这些信息说明王小波和秦飞燕并不是第一次来到菏泽一带，也并不是第一次让这里送孩子。发过来短信就很关心这个孩子，就你到什么地方了，走到哪儿了，我的行程安排好了，你抓紧时间过来，对吧？孩子怎么样，他很关心他。鄄城位于山东菏泽，离商丘200公里左右，正是王小波和秦飞燕的目的地。那么这个准备接站的人又是谁呢？在经过长时间的沉默之后，秦飞燕终于开了口。据她交代，她这次来到山东菏泽是受姐姐秦学梅指使，要把孩子通过当地的一个中间人卖掉。给她发信息这个是负责这个接小孩的，问她叫什么名字，她说叫眼镜。我说是个眼镜是她的大名还是她的小名？我这个眼镜是我们给她起了名字。她就根据她这个特征，就是说这个人长得眼睛挺大的，双眼皮儿，哎，平时爱眨眼。就在秦飞燕和王小波被警方控制住后不久，眼睛的手机关了机，再也打不通了。我说呢，你第一次来，如果没人接怎么办？出现意外怎么办？他说我姐给我交代了，啊，如果是没人接的话，那就去这个山东鄄城县的石集镇。虽然秦飞燕表示愿意配合警方找到眼睛，但他在石集镇完全辨不清方向。至于眼睛家住在什么地方，他更是完全没有概念，只是恍惚记得眼睛在这一带有个职业，是个媒人。他确实说到了一句，他好像这个人是说媒的，就在农村啊，就是帮助别人说媒啊。他说这个人好像是个说媒的，这确实是一个重要的线索。石集镇不算大，但是想找到那个爱眨眼睛的媒人却并不容易，因为在这里几乎每个村子都有几个专门从事说媒的人。有一个说媒的协会，就说十里八乡了啊，都在这个是干这一行了，他们每个月还要集在这个石集镇啊有一次集会。就是说我们村里边有这个大姑娘啊，需要找小伙子。他另外一个说我们村里有个小伙子啊，他们就在这个上面，就像这个招亲会一样，就在这上面互通信息。在每月一次的说媒大会上，侦查员并没发现秦飞燕所说的那个爱眨眼睛的媒人。不过很多媒人都反映有个姓温的媒人有段时间没有露面了。后来通过派出所把这个户籍打出来以后，我们就让那个秦飞燕对照片进行了辨认。秦飞燕说那就是他，就是这个，真名叫温代红。在石集镇，几个外地来的民警正在寻找媒人温代红，事情可能和一宗拐卖婴儿的案件有关。这样的消息也很快由走街串巷的媒人们传到了各个村落。住在大王庄村的王启开始感到有些不安，他想起买回婴儿的当天，由于太过匆忙，那个中间人写的保证书被他忘在了出租车上。没有了保证书就没有了凭据，万一日后出了事情就是人财两空。就在他为丢失的保证书而感到烦恼的时候，几个警察来到了他的家里。从半年前把这个男婴抱回家，王启就一直在担心。他担心孩子的亲生父母会反悔，担心他们会找上门来。但这一次找上门的却是警察，这更让他大吃一惊。王启说，
当初买这个孩子的时候，卖家曾向他保证过孩子的来路合法，并且呢还写了一份保证书。虽然那份保证书丢了，但是王启清楚地记得写保证书的人的名字，他叫温代红。隐瞒证据，相互推诿，几个媒人上演罗生门。我为啥真没弄到钱？纯粹是胡说八道。谁才是真正幕后主谋？说谎的媒人正在播出。叫啥名字？我男人叫温法奇。温法奇，还有没有其他名字？身份证是什么名字？温代红。温代红。当时从他身上搜出来这个手机啊，手机里边还存了有他与这个秦佩艳互通信息的内容。他还狡辩，他说我不知道这怎么回事，就一直在抵赖。就是老张给我打了个电话嘛，他说有个小男孩，他说是一个我们本地的一个村，本地的一个人，就是一个女孩，他说在外地打工，他说他老公不要他了，他说我离婚了，我怎么怎么的，他说生个小孩没得要了，他说你帮我联系一下，找个头，是吧？就从那以后，老张就是说带我的下水，你知道吧？他带我就是我走上这个歪门邪道的路了。温代红解释说，自己的确参与了卖小孩的事儿，但他只是一个跑腿的小角色。这件事从始至终都是一个叫老张的人一手策划的。说实在的，我到现在我都很后悔。我觉得这是老张认识回了，因为老张也跟他一去，你妈咱就没有注意工是吧？一打电话，哎呀，这来嘛，有点事，我都跟他去了，就什么的。有这事，老张他说没，他就说他牵扯的忒多太多了。就是说，光说一个叫老张，但是这个老张家是哪儿呢？叫什么名字？他说我也不知道，我记不起来了。那怎么认识的？他说是在那个联谊会上，就说没在那个会上认识。温代红向警方交代说，他曾经帮老张找过两次下家。但这只是说媒跑腿之类的帮忙，也并没有从这样的买卖中获得什么好处。失踪之后，他过了一顿饭，给了400块钱。他说那几个吃饭去吧，那我给你10万块钱那是不可能的。他就是我随便给你一下，我不好意思要，就开始我不要了。我说你要吧，他说这是误工费啊，或者啥的，他就这样说。我给你那，他说你别跟人上外说啊，别说还买个小孩，还怕出事。那么老张又是谁？他真是温代红所说的那个贩卖婴儿的幕后策划人吗？民警再次围绕石集镇的说媒协会展开排查。两天后，一个名叫张兆琴的媒人进入了他们的视线。张兆琴在运城逃往北京的汽车上被当地公安民警抓获。你叫啥名字？张兆琴。对于参与贩卖婴儿的事，他供认不讳。然而当得知是温代红供出了自己，张兆琴的情绪开始变得非常激动。他比较生气的就是说，我们把他认为是重点，说人家就说了小孩都是从你那儿来的，他当时就恼了，我都是温代红让我给他找了这个下家，小孩都是他不知道从哪儿弄的，从云南那边弄的。据张兆琴讲，他曾经帮温代红联系过三次下家，但是事成之后，温代红独自捞了好处，却没给自己应得的报酬，这让他觉得非常不满。也因为这个原因，两个人早已分道扬镳。张兆琴说了，我帮他就是说卖出去的这三个小孩啊，只收了一次钱，收了一次是500块钱，第二次是温代红请我们吃了顿饭，第三次的钱温代红说卖赔了，没有钱了。说就是因为这个事儿，后边温代红再去找张兆琴，让他帮助这个卖小孩。张兆琴说我不干。他给我们说的情况就是说，这个温代红的人不地道，
就是不像山东人，不人物。我也帮他做事了，是吧？事也做完了，钱也不给。面对警方的询问，张兆琴和温代红都声称自己只是帮忙的，事先不知情，交易不在场，事后也没得到好处。两个人到底谁在说谎呢？两天之后，此时另一名参与贩卖婴儿的媒人温朝柱被警方找到，事情终于有了一点眉目。从他那一块儿，是拐卖了，被拐卖了两个小孩。这几个小孩，你卖在什么地方？他说，他们这些人就是，他明明知道他卖到什么，他不会跟你说，他只会跟你说指东打西，或者说跟你说一些很模糊。但这个小孩具体去哪儿了，我们还必须要找到。那怎么办呢？就让他回忆这个交易的过程。对于孩子的下落，犯罪嫌疑人始终有意无意的隐瞒，警方只能从他们交代的一些细枝末节中寻找突破。4月15日，温朝柱交代说，其中一对夫妻去买孩子的时候乘坐过一辆出租车，这个细节立刻引起了办案民警的重视。他说那个他那个买家好像那天是租了个出租车去的，一个黑色出租车，而且是个黑出租，不是那种正规的这个出租车，是个黑出租。我留了一个电话。一个出租车司机每天接触的客人不下几十人，他还会记得几个月前拉过的一个客人吗？抱着一线希望，侦查员找到了那名司机。他们怎么也没有想到，那名司机不但清楚地记得那对夫妻打车的地点，甚至连当天的行车路线也记得一清二楚。他说是他们租我的车，在卷城汽车站租我的车，租完我的车以后，去了石碣，从石碣拉住小孩去体检，去卷城县医院去体检，体检完发现小孩有毛病，发现那个脑子好像什么脑缺血什么有毛病，有毛病以后呢，再经过讨价还价，我又拉住他们去了巨野县医院中医院。到巨野县中医院，小孩住院以后，我又拉入他们这两口回了他们那个村庄。司机按照记忆中的路线，一直找到了当天来过的这个村子，但是到底是这里的哪一户人家，司机却再也没有印象。他们在车上，你拉他这么长时间，有什么都是怎么说了细节，你给我们回忆回忆。我在车上问他们，建成县医院查出了小孩有病。是吧？为什么不在卷城住，非得跑到这个巨野县中医院？当时那个女的就说了，那个巨野县中医院有我家亲戚，什么副院长。这个他这个医院就是个和这个在巨野县中医院，那个副院长姓郭的副院长，就是当时就是招着他给他安排的。当时这两口子是他一兄弟，就是一二号。就这个孩子是吧？就这个孩子啊，这宝宝长得多漂亮呀！面对突然到来的民警，石碣镇居民张玲很快承认了违法购买婴儿的事实。我在警方带来的嫌疑人照片中，他一眼就认出那个最终带着孩子来交易的人是温代红。面对多名证人的指证，温代红终于承认了自己利用媒人的身份在菏泽周边地区组织贩婴活动的犯罪事实。他的上线是云南的秦氏家族，而老张和温朝柱等人都是他在当地发展的下线。好多人他平时也是游手好闲啊，听说有这样挣钱的机会，什么信息平时凑到一起就要碰一下，这就是说有需要是吧，他们就会去找这个卖主啊，这样就形成了这样的气候。嗯，而且就是每个人从中获一点利。我为啥真没弄到钱都要因为那拿走了，
因为呢，他们就是说那个要你好比说一个那个要五万嘛，我们得三四个人去，就是我包括老张，俺们让他有时候是吧，俺一个有时候在一块的时候吃得慢，临走的时候给个钱了嘛，为了就是说一共给个千把块钱。有证据显示，文代红至少将七名刚出生的婴儿卖至菏泽周边地区。不过温代红辩解说，卖婴儿的钱都给了云南来的上家，自己不过出于帮忙挣个保底的辛苦费而已。那么事实真的像他所说的这样吗？这个是纯粹是胡说八道。他从朱小英那边，包括王小波，我们的抓获以后的供述，他从山东从昆明过来的小孩也就是7000-8000这样的价格，甚至小孩最男孩最多的也就是10000多块钱，当他转手卖给这个收养这一家的话，最低的都在3万到5万之间。60%的钱都叫温大红他自己一个人给那个啥了。我说那你拿了这个钱，你花了心里舒服不舒服？他也不接我的话。这样他把这7个小孩全部定位，生小姐人，死小姐是，啊，文祥哥那个，你要去做他老公的工作，上做家什么，就给他讲明白，死了可以在哪儿？我们要见他的。如果说这你也不让见，那对不起。2013年4月22日，在掌握了充分的证据之后，警方决定对被拐卖的婴儿进行解救。来，接着进，接着进啊！接着可以。啊，这是书写。可以。小伙你，小伙儿叫啥名字？叫王朝。王朝哈。好。不能出去吧？这是那个小孩是吧？啊。我这个小孩他们说了呀，是这个什么非婚生的，啊，人家家里养不起，交给我们了。我们对小孩可好啊，然后拿出那个奶粉啊，还有这个衣服啊什么，叫我们看。没想到是人贩子，咱也没想到是人贩子。既然事到这儿了，愿抓抓起来。那小孩金子也得跟你说，他跟我说嘞。四哥，他说今天睡到这儿了，睡到去了。2013年4月22日，郑州铁路公安局共解救被拐婴儿7名，其中最小的才2个月，最大的也不过9个月。那么，这些婴儿到底来自哪里？警方如何能够找到他们的父母？贩卖婴儿手法恶劣，他为何理直气壮，毫无悔意？我觉得我是做了好事。他手里不是偷的，不是拐了。小孩吃一些安眠药。说谎的媒人，稍后继续播出。2013年3月，犯罪嫌疑人秦学梅在云南红河被警方抓捕归案。有证据显示，在过去的1年里，秦学梅和母亲朱小英曾经多次往返云南和山东菏泽一带，并将多名婴儿带到这里出售。据秦学梅交代，他的父亲秦树清也和这一系列的贩婴案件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我问他这个小孩来源的时候，他都是笑着跟我说了，我不知道，都是我母亲和我父亲不知道从哪儿抱回来的。哎呀，这么倒霉呀、啊、你觉得很倒霉？倒霉，我也觉得自己不知道办法而已，真是的。我觉得我是做了好事，但是在法律上他们说是犯法，要犯法就犯法。被刑事拘留的秦学梅始终不认为自己贩卖婴儿的事情有什么不对，甚至屡次声明自己是在帮别人做好事。在这个钱上，就是说反正就是说我怀了几个月的孩子，你特别想要孩子，然后我怀了9个月，你自己想要孩子，心里特过意不去，你就是想拿一点补偿金给我补补身子，这里钱照样出卖。我们在搞这个案件的时候啊，
心里沉重也就沉重到这一点。无论是买方还是卖方还是中间的介绍人，好像都觉得自己是在做好事，把这个孩子找了一个好的归宿。比如说你没有小孩，特别需要小孩，路太远了，什你拿什么来感激我？是世上什么最好？就是钱最好，你说对不对？在卖孩子获利的问题上，金学梅一直百般辩解，理直气壮。但是说到孩子的来路，金学梅却始终闪烁其词，不肯正面交代。反正我们那边云南那边就是抛弃小孩的人很多，就是这个道理，没有什么，没有学校今天那些我们想象的那么可靠，就是为了一家家庭的困难才误出了他们的钱。这世上什么最好？钱最好。他说的不是土的，不是官了是吧？拿身份证，你就要我的身份证，我叫什么名字，身份证号码给我寄给我。他说有什么事你就给我联系，就是我那个药家的，人家没难挨，他也光想要。哎，他说你不要问那么多了，他说哎，俺要了，他就是那个意思。为了就是啥，为了日少，下边日少，我就是为了就多个日，这样要的。我也不要女孩儿。因为我不就不想跟大姐跑个话，就觉得就是啥。我们说，你搁那大街上，你一样的，你没有人多的说话中听，你说的不算，人家说的算。尽管打着为双方家庭做好事的旗号，但秦学梅等人其实对自己的违法行为却心知肚明。为了掩人耳目，他们一路上不断改变路线，变换交通工具，并企图利用假出生证明、假离婚证等来蒙混过关。小孩在长途的这个贩卖的过程中，他们手段也比较可恶的，他们有时候给小孩吃一些安眠药啊，包括一些感冒的药，小孩吃了以后就熟睡。他们这样，小孩不啼哭，别人不会引起别人的重视，所以说他们就是这样一种手段来得利用打击。我也有小孩，是吧？我孩子今年也13岁了，他小的时候我都不敢碰他，就老害怕，就是一碰把这个什么胳膊腿碰折了。这个小孩就是这种，我看了样子大概就是一个月多一点，一个月那个样子。那个小孩的一直在哭闹，我看着挺心疼的。如果您是这起案件的知情者，希望您及时与警方取得联系，让这些宝宝尽快地回到自己父母身边。打着为别人延续香火，替孩子寻找好归宿的旗号，朱小英、温代红把刚出生不久的婴儿像货物一样的运输和买卖，这是任何借口都掩盖不了的犯罪事实。打击拐卖儿童犯罪一直是公安部门常抓不懈的行动。在此也想提醒大家，收养孩子一定要到民政部门去办理正规的手续，千万不要因为求子心切而无视法律，给人贩子带来可乘之机，而自己最后呢也会落得是人财两空，甚至还要受到法律的追究。这里是一线，我是陆晨，明天同一时间再见。